说是什么投资纠纷呢？一开始是投资纠纷，可是到后来就是有纠纷的已经就是没有在我们公司了，这样子。有纠纷的离开了。对对 对, 對。那你认为说你怀疑的、啊，有可能是对方是什么样的人？他的动机是什么？这我不太清楚，就让警察去调查吧。对啊。好，谢谢。